为人子女孝心广大，父母恩重难以报答，跪如羔羊反哺无涯，饮水思源孝心天下，奶奶最近身体不好，唐奶奶在给祖奶奶做好吃的呢。知道了。是啊，真希望祖奶奶的病早点好呢。好了，我们去玩吧。这下老夫人一定喜欢。孙儿，东西拿来了吗？奶奶，拿来了。孙儿乖，先随奶奶去给你曾祖母请安，然后咱们再吃，好吗？好。老夫人，老夫人，儿媳妇来给您请安了。唐夫人，唐夫人好，小少爷好。老夫人怎么样了？还是老样子，在里面休息呢。老夫人都躺了好几天了，这样下去怎么能行呢？我还是进去看看吧。您请进。老夫人，你躺着便是。儿媳妇儿啊，就是过来给你请安的。男儿给曾祖母请安。好孩子，
这么多年了，你还像个刚嫁进来的新媳妇儿似的，每日清晨都过来给我请安，如此心情我也未能梳洗整齐再见你们。老夫人，您这是说的哪里话？儿女给您请安，这本都是应该的。您现在身体不舒服，就不用起来了，有儿女们照顾您便是。好。老夫人，这是儿媳妇儿啊，今早特意早起给您熬的粥，是您啊最喜欢的口味，您尝尝。老夫人，怎么不好喝吗？好媳妇儿啊，这味道还是我喜欢的味道，只是我年事已高，牙齿脱落，无法咀嚼，现在又久卧床上，胃口也不好了。那您多少也得喝一点吧，不然身体会越来越差的。人老了，活不了多久了。不许您这么说，您呀，还有很多年的福要享呢，知道吗？孙儿，快把包裹拿过来。老夫人，这是我去北街李师傅那里订的鹿茸毛毯，您躺下的时候垫起来会舒服很多的。好媳妇儿，有你是我的福气啊。老夫人，您身体不舒适，那您好好休息，我呀就先不打扰您了。来，灵儿，定要细心谨慎照顾好老夫人，有什么需要的话，随时找我。是，唐夫人。求求菩萨，保佑我家老夫人身体能早日康复，让她过个舒适的晚年吧。夫人，老爷，你可算是回来了。夫人，你怎么了？出事情了？我并无大碍，这是老夫人的。啊，老夫人病了？老夫人身体一向健康，只是目前年事已高，身体难免会差一些，加之牙齿全部脱落，已经好几日都滴水未进了。我每日清晨却给她请安，我看着她一天比一天的消瘦，却束手无策。哎，夫人呐、啊，牙齿脱落，可以做些流食吃吗？妾身未必不知道。今日一早我就熬了燕窝，母亲仍未下咽，人在床上躺久了，胃口也跟着变差。
精气神就更差了。这可如何是好啊？夫人呢，你先休息吧，明天一早我与你一同到母亲房中请安。嗯。母亲，不孝孩儿给您请安了。儿媳妇给您请安了。哦，男儿给曾祖母请安。好孩子。母亲呢，孩儿出去了几日，没曾给母亲请安，心中十分挂念。昨夜归来，听闻母亲好几日未曾进食了，这可如何是好啊？儿啊，我的身体大不如以前了，近来牙齿脱落，胃口也大减。唐夫人为我做了燕窝粥，我却未能吃下。老喽，气数将尽了。母亲呢，这些个不吉利的话不要说。嗯。曾祖母，你要快些好起来哦，你还要陪我到后院去玩呢。男儿乖。老夫人，老爷，你们呀先聊着，我去药铺抓些药回来，相信您的身体一定会好起来的。啊，儿孝顺好。母亲不用着急，慢慢的会好起来的。啊，张医师。哦，唐夫人何事如此心急？张医师，您一定要帮帮我家老夫人。哎，您这是干什么？快快请起。有什么需要请告诉我，我会尽最大努力帮助你。是我家老夫人原本身体健朗，前些时得了一场大病，岂料痊愈后身子骨愈发弱，近来牙齿已全部脱落，没有胃口，也不愿进食，如此又三日了。你说说，这老人家不进食怎么能行呢？老夫人年事已高，经不起折腾，一场病就消耗了大半精力，人到了一定岁数也是没有办法的事情。那也得想想办法让老人家吃点东西吧，不能眼睁睁地看着老夫人被饿死吧。这样吧，我开一些开胃口的药给你，熬给老夫人喝。您可以熬一些鸡汤，还有猪蹄汤，记住锦曲汤，再配合羊奶一同给老夫人饮下，看看效果如何。张医师大恩大德，今生难忘。啊，唐夫人不必客气，难得您有一片孝心呐，我这就给您取羊奶去，您稍后。老夫人，儿媳妇给您请安了。昨儿我问了医师，给您熬了一些中药，配合着鸡汤喝，您尝尝。我不喝药，闻着就想吐。良药苦口，要不然怎么能好呢？那我喝口汤吧。也好。你小心烫啊。不行，实在吃不下这味道。扶我躺下吧。
这可如何是好？咱们得想想办法呀。若是这样下去的话，那母亲会活活的饿死的呀。还有什么办法能尝试的，我都尝试了。菩萨，您就显显灵吧。只要能让老夫人的身体好起来，我做什么都可以，真的，我做什么都可以，求求你了，菩萨，求求你了。哎，夫人，你怎么了？夫人，怎么了？哎，夫人，说话呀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老爷，你稍等我片刻。老爷，菩萨显灵了，老夫人有救了。哎呀，夫人，你说什么胡话呢？老爷，我问你，小时候我们没有牙齿，不能吃面条、苹果这些食物，我们是吃什么长大的？哎，当然是吃母亲的乳汁长大的。对呀，我刚才胸口突然疼痛，感觉发胀的厉害，我进里屋一看，我竟然有……夫人，你的意思是说，你感觉我竟然有了乳汁？我想，这应该是菩萨的意思，他让我用乳汁去奉养老夫人。这成何体统啊！老爷，鸟雀尚知，反哺报恩，更何况是我们人呢？我懂女人怀胎十月的不易，如今老夫人如此受罪，作为儿女，真的有义务要帮助她。夫人，夫人如此的孝顺，受老夫一拜。老爷万万使不得，作为儿女，这是我应该做的，更何况崔家待我不薄啊，我更是应该懂得报恩。老爷，万一老夫人知道他喝的是乳汁，会不会不愿意饮用啊？灵儿，唐夫人，您找我？你且告诉老夫人，这是我从菩萨那里求来的甘水，可以助身体健康长寿。是，只是如此珍贵的东西，您为何不亲自送去？送过去便是，不必多问。老夫人，这是唐夫人从菩萨那里求来的甘水，您尝一尝。这是什么？这是唐夫人从菩萨那里求来的甘水。这味道好像很熟悉。像以前吃过，这个味道我喜欢。太好了，老夫人，您终于找到自己喜欢吃的东西了，这样啊，您的病很快就会好起来的。先扶我起来。来。来，老夫人，感觉如何？
老夫人。唐夫人，您都能下床了。是啊，你看这些日子我是不是愈发的好了？看来这菩萨赏赐的甘水真是好使。多亏你这好孩子孝顺，为我四处奔波才弄来这菩萨赐的甘水，苦了你了。老夫人，这是哪里的话？一来这是我应该做的，这二来呀是您多德多福，菩萨方能显灵赐予的甘水。哎，夫人呢？我是在那边，想什么呢？没什么。是有什么心事吧？我哪来的心事？老夫人最近身体越来越好了，都能下床了，我高兴都来不及呢。哎，看你啊，还是有心事儿。心事？我只是突然想起来，最近宋儿好像喜欢上邻居家一只小羊羔，我在想买一只母羊回来给他玩，省得他总往别人家里跑。最好是那种即将产子的，刚生出来的小羊，宋儿一定更喜欢。夫人呐，你想的可真是周到啊！娶了你这位夫人，真是我三生有幸啊！这是我应该的。好，休息吧。啊，管家，老爷，一会儿啊，你出去买一只待产的母羊回来。待产的母羊？哦，是这么回事。夫人说，孙儿这两日总去邻居家玩那个小羊羔，我也想买一只逗他开开心。这小少爷最近没有出去玩啊？啊，哎，老夫人有胃口喝鱼汤了。老爷，你还不知道啊，这鲫鱼是唐夫人交代的，每天都要买的，她喝鲫鱼豆腐汤有一段时间了。哎，夫人对鱼过敏，从来不吃鱼啊。这个我知道，可是这鱼的确是唐夫人安排的，她一喝鱼汤就过敏，却还是一边喝鲫鱼豆腐汤一边到大夫那里去抓药。哦哦，好，你先忙去吧。啊，是老爷。老夫人，您是不是累了？我们今天散步散得太久，要不我送您到床上休息吧。灵儿啊，嗯，明日唐夫人请你去拿甘水的时候，你便说老夫人说请唐夫人亲自送来。是，我明白。去吧。老爷，怎么你今天这么早回来？公务清闲了吗？夫人呐，我都知道了，你给老夫人喂奶竟然受苦了。老爷，您这是怎么了呀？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哎，你大可不必呀，就让管家去买些鲜牛奶交替着给老夫人喝呗。原本我也是想用鲜牛奶交替着给老夫人送过去，可如此一来，老夫人便会知道那不是菩萨的甘水，是我的乳汁。我担心她这个年纪思想上会不容易扭转，如果他认为这样有伤大雅，传出去不好，一气之下不喝了怎么办？
婆婆的身体好不容易健康起来，我辛苦点算什么呢？我这早已为人祖母的年纪，还能有主治？本也是菩萨显灵恩赐我，让我好好尽孝，我怎能轻易放弃呢？只是近日来我的乳汁越发的减少，只能喝一些鲫鱼豆腐汤来维持。今日实在不是，便嘱咐你买来母羊，喝一些羊奶也是可以补乳汁的。你应该早点告诉我呀，我也好帮你分担一下。老爷公务如此繁忙，我怎么忍心再打扰你？我崔家不知道修了几辈子的德呀，才娶到你这么好的夫人呢。作为崔家儿女，是我应该做的。唐夫人，灵儿，你来得正好，泔水已经准备好了，给老夫人端过去吧。可是老夫人今天吩咐说要您亲自送过去，否则她什么也不喝。老夫人果真这么说？千真万确。按理说老爷不会告诉老夫人啊。那我们走吧。儿媳妇给您请安了，老夫人近日身体可好？来，媳妇儿。有你这么好的儿媳妇儿贴心照顾着，我的身体可好好的呢。昨天呢，我还去了院子里散步呢。只是不知唐夫人近来可好啊？我身体好着呢，倒是老夫人您啊，自从牙齿脱落之后每日都挨饿，看到儿媳妇极为的痛心，幸而菩萨显灵赐予我甘水，以后媳妇儿每日诵经念佛报答菩萨。来，先喝下吧。真是苦了你了，唐夫人。我是前几辈子修来的福，有你这么好的儿媳妇，今后该是我每日诵经拜佛，为唐夫人祈祷。老夫人，您这是说的什么话呀？这都是做儿女应当做的。来。就跟我们说吧。是啊，娘，我们都来了，您有什么吩咐您就说吧，我们一定都会遵照您的吩咐去做的。好，我亲手一祭，即将离世，今天趁着大家都在，我有一件事想要说出来。几年以前，我的牙齿全部脱
脱落，无法进食，整天挨饿。后来，唐夫人到寺庙去求得甘水，她没有说，可我知道，那是她的树枝啊。为了让我吃担心，他隐瞒了这一切。作为一世祖母的唐夫人，用她的树枝喂养了我。我无以回报儿媳妇儿的恩情，我只有一个心愿，就是希望你们以后能像他孝敬我一样孝敬他。曾祖母，您不说我们也知道，当年奶奶用乳汁喂养你，这已经是公开的秘密了。奶奶用行动为我们做出表率，您放心吧，我们今后一定都好好的孝敬奶奶。娘，您就放心吧，我一定督促他们好好的孝顺唐夫人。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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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祖，娘，祖奶奶，曾祖母，娘，曾祖母，娘。数年之后，崔山南做了高官，果真像长孙夫人叮嘱的那样孝敬祖母唐夫人。孝敬崔家父，汝姑陈冠书，此恩无以报，愿得子孙如。倾尽所有伴我茁壮，为只为那声爹娘。满头青丝转眼成霜，盼只盼后人兴旺。爹娘监牢，待我抚养。
Namo Amida Phật.